姐姐在哪里？对，姐姐在那里。好了，可以了，穿好了，你跟奶奶他们玩吧。哎呦，来，我们一起玩吧。小屁屁，我去预约一下明天的早餐。好的。来，宝贝。好，来了。来预约一个八宝粥，明天早上用来喝。给它淘洗干净。炖锅里面加些水，加到那个高水位这里来，放生炖中，加入900毫升的水，把盖子盖上，再加个蒸笼，再来蒸2个紫薯，这个紫薯的品种超级好，粉粉糯糯的，我超爱吃这种粗粮，去洗一下，紫薯洗干净放上去。现在是晚上9点钟，我来预约一下时间，明天早上大概是7点多鐘喝。9點鐘，我剛剛算了一下，大概是預約7個小時，調成7就可以了。OK， 選擇煲粥，明天早上起來就可以喝了。好了，婆婆再陪2孩子玩，我現在去哄他們睡覺了。洗完了嗎？洗完了。我婆婆在晾衣服，我去做早餐去了。這是我昨晚預約的粥，還有0.3，馬上就好了。給孩子們先來蒸個雞蛋羹，加一點點鹽，雞蛋攪散。這個雞蛋液現在在這個100毫升這裡，現在給它加入1.5杯的溫水。加到這個250毫升這裡來，這樣，把它過濾到碗裡面來，這樣子蒸出來的雞蛋超級嫩。敷一下保鮮膜，就這樣你給它剪開，不能浪費了。這一張保鮮膜太大了，剪開。還先扎幾個小孔，放入蒸鍋，再來蒸一根超好吃的甜糯米，燜15分鐘。OK， 來些桂圓肉，開罐新的，放個4個就可以了。土片，1小個土豆腸，枸杞，倒入剛燒開的開水。放一邊燜40分鐘以上就可以了。這是手抓餅，這是烤腸，今天用它倆來做一道美食。先來一張牛肉絲湯，把手抓餅給它切成這種長的三角形，這樣子也來一刀。把手抓餅切成了這樣子，把烤腸對半切開，把烤腸放在這個三角形的這一端寬的，給它捲起來。好，這樣子就可以了。放到空氣炸鍋裡來，剛好10個。碗裡打一個雞蛋，把大黃給撈出來，給它攪勻，給烤腸捲刷上蛋黃液。好了，都刷好了，撒上黑芝麻。好，可以了，放入空氣炸鍋，15分鐘，180度。你讓他帶過來呀？對呀。好了，去找爹娘吧。爸爸，你是老宝宝嗎？對呀。我洗臉啦。
烤肠大盘酥好了。哇，卖相真不错，这个卖相真不错，直接端出来，好香啊！先买一个看一下。哇，太好吃了，感觉跟那个外面卖的小面包一样的感觉。粥和紫薯也已经好了，已经在保温了。把火关掉，拿下来，看一下我昨晚预约的粥怎么样。玉米和鸡蛋羹也好了，把火给关掉，玉米切一下。我准备蒸完了。再来一些汉堡超爱吃的蓝莓干，放一包就够了。把营养羹倒出来。汉堡你在干嘛？怎么样？好好吃。很好吃呀。尝一下这个，宝贝。好吃这个。对。这是什么？里面有烤肠，然后外面媽媽做的是那個手抓餅，捲起來的。我要吃一口。吃完上學了啊。爸爸熱。爸爸熱。這裡是雞蛋漢堡。好吃啊，多吃一點啊。這裡放嗎？這3個，這。小家伙，好吃啊！我就知道你愛吃。我爸幫你做的粥是。謝謝爸爸。你包的好一些，還是我包的好一些？包的好一些。然後呢，小心一點。雞蛋漢堡。不用說。這裡面有玉米啊。這個少，放少。用這個少。娘的，剛剛給你放一點糖，是不是？有點燙，慢慢的。媽媽。拜拜，幹嘛？你掉哪東西？小笨蛋，掉衣服上去了。加油，自己抓。我就干過，你不要裝了，干過。你別在這個，你要哪個？你給姐姐拿書包呀。對，抱起。姐姐在哪裡啊？來，過來，看吧。他扛起。媽媽給姐姐。給誰？姐姐的書包給誰？給姐姐，好不好？拜拜。拜拜。乖了。拜拜，寶貝。嗯，好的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在幹嘛呀？你跟姐姐拜拜了沒有？拜拜了。拜拜啦。